欢迎收看《谈古论今话中医》。台湾虽然处于亚热带地区，但是12月来的时候呢，说冷就冷。有些人特别怕冷，有些人不怕冷。那么怕冷呢，怎么样去解决？今天我们就来跟大家谈谈这个议题。很高兴邀请到暨德中医诊所的院长邓正良医师来到节目现场。邓医师你好。主持人好，全球观众大家好。很多人呢会特别怕热，也有些人特别怕冷。我们今天就来谈一谈怕冷的议题。那为什么有些人会特别怕冷呢？我们知道呢，气血旺盛的人呢，他比较不怕冷，因为他比较强壮，御寒能力比较强。那比较虚弱的人呢，气血不足的人呢，容易怕冷。首先怕冷就是想到气血不足。是，那除了气血不足，还有没有其他原因呢？还有一个就是新陈代谢很慢啊。新陈代谢很慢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些人呢，就是特别的肥胖，而且呢看起来呢水水的，然后肉呢软趴趴的啊，这种人呢就是代谢比较慢，他这种人比较怕冷。有听过就是甲状腺不足会怕冷，这是有它的原因吗？因为甲状腺呢，它是主管身体全身代谢的一个荷尔蒙，甲状腺越低的人呢，他就比较怕冷。甲状腺分泌比较旺盛的人，他比较不怕冷啊，这是一般的情况。OK， 所以甲状腺素跟冷热还是有相关的。有一点关系。那我们身体啊，就是因为平均嘛，我们会穿衣服，有些地方它露在外面，有没有哪些地方是啊，就是人身体的哪些器官或者哪些部位特别怕冷，所以我们要把它保护好，它就会比较不怕冷呢？我们脖子比较怕冷。因为脖子呢，我们知道头为诸阳之会啊，头比较不怕冷。我们身体呢有6条阳经，往头部，足手、太阳、少阳、阳明，总共6条，加上督脉，总共7条经络呢都在头部集中，所以头部不怕冷，但是呢，头有40%人体的热量是由头部散发的，所以头部还是会散发很多热量，所以假如说你要失温的情况下呢，头部还是要保温，那但是呢，我们到了就嘴巴以下，就开始有阴经了啊。阴经呢，不管任脉也好，或者是其他的，太阴、少阴、厥阴经呢，都从脖子以下呢开始慢慢出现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发现脖子特别怕冷，所以我们冬天很冷的话呢，尤其气管不好的人，脖子要把它保暖好。再来就是肩膀会怕冷，因为肩膀呢有很多阴经在这边啊，所以它也是会比较怕冷，所以我们冬天呢也要把肩膀保护好。再就是我们的肚子会怕冷，肚子一直非常脆弱的地方，它肚子呢，尤其像这肚脐附近呢，假如说你睡觉的时候被子没盖好，容易感冒，因为肚脐这边呢非常的怕冷，容易影响人的这种气血防御能力，所以要保暖。再就是膝盖也比较怕冷，我们知道两膝两肾啊，膝盖呢，事实上呢，它跟人的那个胃气，胃是保胃的胃。是，它跟人的胃气有关系。人说呢，假如说肾虚的话呢，第一个是腰酸啊，第二个就是膝盖酸啊。腰膝酸软呢，就是肾气不够啦。这时候呢，肾气不够的人呢，他胃气不足啊，就容易怕冷。所以呢，我们膝盖也要保暖好。再来就是脚底，脚底对，我们脚底呢，身体的穴位呢，有绝大部分呢都集中在脚底，脚底的穴位非常的绵密，非常的复杂，但是呢，它也是比较怕冷的一个地方，因为第一个它离身体很远啊，我们知道呢，我们从我们的生理学来讲，越肢端的地方呢，它越血液循环越差，血液循环越差的地方呢，它越来越怕冷。有时候身体没有保暖好还没关系，但是脚一定要保暖好，尤其有些人晚上睡觉的时候要一定要穿袜子，那为什么呢？现在穿袜子以后，他觉得特别的舒服啊，然后睡起来比较安稳，所以脚底也要保暖好。从您刚刚讲的这6大部位，就是比较怕冷的部位来看哦，其实也可以听出来，就是第一个就是他可能气血不足，然后一个是肾气不足，比较容易怕冷嘛。就是因为你刚刚说膝盖啊要保暖啊，这跟肾可能比较有关系。然后另外可能就是他的那个脚底的一个部分。所以是不是在中医在治疗这样怕冷的这个现象的时候呢，也是从譬如说气血啦、肾啊这样的方面去着手呢？我们呢，如果要怕冷的话，最直接的方法就是补阳气。因为我们以身体阴阳来分的话呢，阳气越旺的人他越不怕冷，阴气越盛的人他越怕冷。
所以我们补气血呢，最快的就是补阳气哦。补阳气的话呢，第一步呢就是补气啦，是。第二步就是补阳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来介绍，就是第一个就是回阳救逆的方剂，叫做四逆汤。四逆汤呢，这个人怕冷怕到什么程度呢？他阴寒内盛，四肢厥逆，四肢厥逆就是四脚手指冰冷，恶寒全卧，冷到呢他一定要把自己好裹起来，把它弯曲起来呢，好才能保暖。神疲郁昧，下利清谷，就是他吃什么拉什么哦，他已经完全没有消化能力了，腹中冷痛，口淡不渴，没有办法喝水，连喝水的代谢能力都没有，舌淡苔白，脉沉微，而且他有一个特点呢，就是呢他连汗呢都没办法吸附，他有大汗淋漓，这不要以为他是很怕热才大汗淋漓，他是已经阳虚到已经有亡阳的一个危险症状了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四逆汤，哦，急用本方，能够回复四肢厥逆，哦，能够把体内阴寒逐出，这个就是四逆汤。所以四逆汤只有三味药。四逆汤非常简单，它是甘草、干姜加上附子三味药。哦，这个是医圣张仲景的名方。哦，这个是治疗四肢厥逆代表方。哦，它这个甘草呢，它是调和这两味热药了，因为这两味药太热。嗯，然后这个附子呢，它是温肾的。本草学上讲说，附子走而不守啊，就是说它呢是瞬间把你的热量能够往上提，但是呢它瞬间呢热量就消失了，所以它这种药呢，事实上呢，我们中医临床医师非常喜欢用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立刻就把你的这个寒气能够驱走，然后。干姜呢，它是让它入脾胃的。我们知道肾为先天之本，脾为后天之本。假如说你肾气不足，脾气就会虚啊。这时候我们就把脾阳也补上来。先天之本呢，我们用附子把它阳气提拉上来；后天之本用干姜把它阳气提拉上来。所以你这个下利清谷啊、腹中冷痛这种问题呢，就可以解决掉。这个是治疗这个。很怕冷，一个立刻有效的一个方剂。那肾气不足应该用什么方子来调养呢？哎，我们肾气不足呢，可以用肾气丸。哦，肾气丸这个方子很特别呢，它是六味地黄丸加上肉桂还有附子哦，这两个温阳的药。嗯、因为六味地黄丸它是养肾阴的药，是，然后加上两个极热的药啦，哦，一个是肉桂，一个是附子，两个就这就变成一个温阳的药。它这个肾气丸有什么好处呢？第一个呢，它药性不会太燥，它不会太热，所以它适合长期服用。第二个呢，我们知道呢，我们的怕冷呢，第一个是气虚，第二个是血虚，第三个是呢，就是肾虚元阳不足，然后那个全身呢，这个抵御御寒能力不足，所以肾气丸等于是跳过你气虚血虚的这个步骤呢，直接跳过来补肾，啊，这也是一个方法，就是直接治疗你的根本问题。嗯，然后它这个丸子呢，它是很适合长期服用的，然后尤其像过敏性鼻炎啊，哦，慢性头痛啊，或者是有些人长期腰酸、怕冷啊、频尿啦、啊、小儿夜尿啦、啊，哦，这些都可以用肾气丸长期调服。医师，你刚刚讲到四逆汤嘛，那有些人他特别怕冷，有些人他就是感觉好像手脚冰冷，那他也有点冷，那这样子要怎么去做调理治疗呢？哎，我们假如说手脚冰冷的话，我们有一些特别的方子可以治疗手脚冰冷，因为我们知道手脚冰冷呢是一个怕冷的一个象征性的标志哦，很多人觉得他冬天特别冷，然后他觉得手脚冰冷，为什么手脚会冰冷呢？因为手脚它通常暴露在那个衣服外面哦，它所以特别容易怕冷。我们手脚冰冷呢，第一个我们想到的就是桂枝汤哦。啊，桂枝汤呢，它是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子，就是桂枝加白芍两味药。嗯哼。那桂枝白芍呢，两味药加甘草、生姜、大枣，这三味药呢都是调和的药，但是桂枝和白芍呢就能够起到胃外的作用。第一个，它可以增加体表的胃气哦，体表胃气一增加的话，它就不会怕冷了。是。那白芍呢，它是补阴血，它收敛药。一阴一阳啊，假如说你单用桂枝的话呢，很容易上火。上火的话，就是看起来好像不太怕冷，事实上它更怕冷。为什么？因为
阴阳不平衡，人就会怕冷。是，所以有些人他事实上他脸很红啊，好像有擦腮红一样，但是他很怕冷，为什么？他虚火上犯，虚火上犯人这种就是阴虚阳亢，热的时候呢，他这种更怕冷。所以呢，我们想到手脚冰冷，第一个就想到是桂枝汤，然后从桂枝汤可以衍生出很多方子。如果我们从桂枝汤里面呢，再加上当归、细辛、通草这三味药呢，我们叫做当归四逆汤。嗯，哦，它的四逆这个名称就跑出来了。这些方子全部都是张仲景的方子。嗯，张仲景的方子呢，它有一个特点就是很简单，但是立刻有效。是，它的我们刚才讲到，桂枝汤可以把人体的胃气把它增强以后呢，保卫能力就会增强了。但是呢，如果我们再加上补血的当归，加上通经络的通草，好，加上呢驱寒的细辛，这时候呢就可以特别治疗手脚冰冷啊、哦。但是如果觉得还是蛮冷的怎么办呢？我们这时候一定要再加上吴茱萸和生姜。哦，再把它热气往上是吗？对，它那个吴茱萸呢，它是温肝的一个药、嗯，它等于说把你的那个肝血呢再进一步把它提升阳气，然后把这个肝血。把它提升阳气之后呢，然后再加上生姜，哦，生姜是一个发散的药物，可以把体表的寒气驱散。所以呢，当归四逆加吴茱萸生姜汤就是一个，哦，治疗手脚冰冷一个代表性方剂。怕冷的人在冬天真的是非常痛苦，那想吃什么呢？有时候也不敢吃，或者吃了也没有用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也为大家介绍一些食材或者是药材，可以帮助我们增加一些热量，比较不怕冷。医生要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好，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韭菜哦，韭菜它属于阳性的一个蔬菜，它吃了以后呢，哦，可以补肾，所以它比较不怕冷。好，哦，生姜呢，它哦温胃有发散作用，然后枸杞呢，它补肾。好，这栗子呢补肝肾，核桃呢它补肝肾，而且核桃比较热，核桃的热到呢它可以好、哦，可以治疗喘，有些气喘的人他吃核桃特别好。黑豆呢它是属于阴性的食物，嗯，所以它呢，假如说你比较虚呢，而且呢又有一点上火的话，吃黑豆非常的好。然后呢芝麻呢它是一个中性平性的食物，好、哦，它补肝血，好、哦、也有轻微的补肾作用。这桑葚呢，它是入肝的啊、哦，它主要是补肝血，它是一个凉性食材。然后马铃薯呢，哦，它是一个根茎类食物，它很营养啊，所以吃了以后呢，马上可以产生御寒的作用。当然，地瓜呢，它也可以产生很多卡路里啦。哦，我们常常可以取用来御寒的一个食物了。那山药呢？山药呢，它也是补肝肾一个食物啦，所以它也是可以用来增加身体的抵抗力。所以这样听一轮下来，就是其实我们的肝肾如果它很强健的话，就比较不怕冷哦。对，因为肝肾呢是人体能量的来源啊。嗯。而且呢，肝肾之火呢，假如说你惹到它的话，我们中医叫做龙雷之火，它的非常能量非常的强。所以我们讲的那个虚火太旺呢，通常就是肝肾之火太旺。嗯，所以怕冷的人呢，就想要喝一点热乎乎的东西。那有什么样的药膳是可以提供给观众朋友的呢？欸，我们现在提供的很简单的药膳就是蜂蜜加核桃加黑芝麻。首先呢，我们把黑芝麻先打成粉，哦，这个就是黑芝麻粉，嗯，然后再把核桃呢研磨成，哦，也是粉、嗯，然后呢把它混在一起，然后加上蜂蜜再加上水，就变成我们这一碗叫做蜂蜜核桃芝麻糊啊。哦，它其实但是这个加的水应该是热水吧，温热水。对，然后这个非常好喝，而且呢非常营养，很有香气啊，就闻起来就是香香的，然后它又是喝温热又蜂蜜。哦，这个药膳呢我非常推荐，因为它很简单又好喝，然后又有御寒作用。这个呢我觉得在煮的时候呢，观众朋友可以在就是因为它磨成粉嘛，所以他又喝下去的时候，有时候如果老人家他可能会卡喉咙，所以这个呢可以用，也可以弄糊一点也是没有问题，就变像有点像吃稀饭糊的那个概念，真的是非常香，非常好喝。
刚刚的那个芝麻核桃粥啊，真的很好喝，尤其是温温的，又加上蜂蜜，真的又香又好喝，的确喝了会让人家有暖乎乎的感觉。那除了这样子的一个简单的一个药膳之外，还有没有其他药膳可以介绍的呢？哎，我们现在要介绍益气驱寒粥。益气呢，它就是补气的意思啦。嗯，补气我们首先想到的是什么呢？人参和黄芪。所以呢，我们人参这里用的是东北人参。嗯，黄芪是补气补脾，哦，它是比较热，这两个都是比较热的药，然后加上生姜，有温胃发散的作用。白扁豆呢，它是健脾化湿，然后加上白米，哦，共组成粥，所以叫做益气驱寒粥。哦，所以它的作用是帮助我们的脾胃好，然后后天滋补加强之后，增加我们的那个体内热量，是吗？哦，因为我们讲过怕冷，第一个呢。第一步就是气虚啦，嗯，气虚之后再进一步是阳虚啦，阳虚呢它还有衍生出什么气血不足啦，然后肾阳不足啦这些，所以第一步就是补气，所以补气呢就是治疗怕冷的第一步。然后讲到这个呢，我介绍一个很常用的一个药膳呢，叫做十全大补排骨汤。十全大补排骨汤呢，它就是气血双补啦，嗯，它气的话呢，它除了用东北人参以外呢，它还加上白术、茯苓、甘草，好，哦，这是补气方面。补血方面呢，它用到当归、川穹、白芍、熟地，这是补血。然后还要再加上两味很重要的药，是补阳气的药，一个是肉桂，一个是黄芪。这个就是，哦，补气血，再加上补你的阳气，然后再加上排骨汤呢，它有很多的蛋白质，哦，很好的营养，哦，这个叫做十全大补排骨汤呢，这也是一个很驱寒一个方子。是，那您刚刚介绍这两个方子是有不同作用。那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就是核桃啊、芝麻啊、那个蜂蜜的那个药膳呢，它是属于比较补肾气，让我们的肾气充足嘛。对，它那个药膳呢是比较平常，我们平常就可以吃的啊，哦嗯。那十全大补汤不要一直吃，因为吃了很容易上火。是。哦，那我们这个呢，蜂蜜核桃药膳呢，它是可以天天喝。哦，而且可以养颜美容啊，是，也会帮助间接帮助我们的头发乌黑亮丽，是吗？对对对。所以呢，观众朋友呢，就是有些食材呢，有些药膳呢，要特别注意。就像医师刚刚讲，十全大补这个排骨汤呢，不是每个人都能吃的，所以也要特别注意。那刚刚我们也讲到，就说，哎，有些我们全身有六个地方特别怕冷，你也说头部呢是散热比较多的一个地方。那到底冷的时候，我要不要戴帽子啊？哎，冷的时候呢，还是需要戴帽子，因为你已经冷了嘛。因为他那个头为猪羊之会啊，头是比较不怕冷的，但是你如果不想穿太多衣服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帽子戴起来，也许可以少穿一件背心，哦，这样也是一个好主意，就不会那么笨重。 对，那另外呢，就是有人也会想到说，哎，是不是怕冷的人也特别怕风，这两个有没有相关联？哦，因为怕冷的人呢，事实上他的胃气比较弱，胃是防胃的胃，就是保护，哦，我们体表这个防御能力的一个气呢，他比较弱，所以呢，一旦他怕冷的话，他就一定会怕风啦。哦，这是一个连带相关的一个问题。是，就您的医病的经验当中，有没有哪些人是怕冷？他的状况是怎么样？可以跟我们分享吗？要不怕冷，最好方法第一个就是每天要记得呢，三餐要吃饭，啊，要有定时的运动，哦，然后都如果实在呢，对自己的那个怕冷而非常烦恼，尤其是冬天的时候呢，要穿太多的衣服呢，你觉得？哦，非常不方便的话，我们事实上可以吃一点中药。嗯，中药呢，我们也是从补气血开始啦。我们刚才讲过呢，我们要补的话，第一个就是补气。哦，我们怕冷有三个阶段，一个是气虚，一个是阳虚，再来就是，哦，肾阳不足，元阳不足啦，嗯。所以我们第一个呢，我们可以吃人参啦。哦，是。哦，人参事实上它可以单吃的，它可以像饼干，哦，或者是像零食一样，每天吃个几片。那黄芪呢，可以每天喝啦。黄芪呢，每天泡水来喝都没有问题。好，第一个就是补气啦，第二个就是补气血啦。补气血我们刚才讲过，就是四物汤加四君子汤，这个就是补气加补血啦。是。好，哦，然后如果是十全大补汤，就是补气补血加上温肾啦，哈，这就是十全大补汤。是，如果怕冷的人呢，也可以透过按摩来温暖我们的身体。有哪些穴位可以介绍的呢？好，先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哦驱寒的穴道。第一个是大椎穴，大椎穴呢是这个督脉加上六条阳经的交汇点，它能够消除全身的怕冷，所以人家讲大椎通阳啊，哦，阳气呢，哦，都集中在大椎穴，哦，所以它事实上就是阳气的一个哦聚集的地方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地方的按摩呢可以
增加御寒的能力。第二个是合谷穴，合谷穴是手阳明经的穴道，它能够温暖我们的关节，也是一个补阳气的一个穴道啊、这可以增加御寒能力。第三个是足三里穴，哦，足三里穴是足阳明的穴道。那足阳明经有个特点呢，就是多气多血啦，所以它可以提高御耐寒的能力，增强人体御寒，还有增强免疫能力一个重要穴道。我们再来看，就是一个神阙穴，神阙穴就是我们的肚脐啊。肚脐呢，它是一个任脉的一个重要穴道，它是一个事实上它是一个人体的最怕冷的一个地方了。那它肚脐怎么按？揉一揉就好了。它最好是用那个艾条去揪它。这样子它可以增加御寒能力。这个肚脐呢，而且跟我们的这个小腹呢非常的接近，所以你把肚脐呢温暖了以后呢，我等于是把整个内脏也温暖了。第五个是阳池穴，它是手少阳三焦经的穴道，它也是可以通阳气、消除上肢的怕冷、御寒能力的一个穴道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就是脚底的这个涌泉穴，涌泉穴呢是它是足少阴肾经的穴道，它是主管人体的荷尔蒙，这个也是一个能量的一个枢纽啦，它可以消除下肢的冰冷，所以它这个也是可以增加御寒的作用。所以其实这几个穴位就包含了上半身、四肢跟脚底嘛，就是把我们怕冷的穴位也都走了一遍了。哎，对对。今天啊，我们讲到这个怕冷的议题，可能很多人也很受用。那感谢医师来到节目现场跟我们分享，谢谢您。谢谢。谢谢全球观众朋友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谢谢。